好，那接下来我们来看的就是我要利用我们的这个 Scrum One。那很有可能我的远端呢，有的资料我近端没有，因为我经常在其他地方用，所以我假如在这种情况下，因为我这个版本很有可能我在其他地方，我另外有一个同样的仓库，然后我已经更新，把它推到远端去了，所以这个时候你假如没有去拉回远端的资料，那两个就有差异了，就是没有同步了。所以我通常到一个新的有没有？到一个新的这个环境，因为我可能好几个随身碟，然后有些我可能在西，有些可能在这个协同室，有可能在其他地方，所以我虽然是同样的这个仓储啊，但是我一个习惯就一定会用 Git Pull 把远端，你看它远端确实是有我没有的东西。好，那一旦这样做之后，我就近端我要改版，对不对？所以我就利用这个 Python 来启动它的这个网际内容的管理系统。那这个是因为是 Python 写的，所以这个叫做动态系统，指的就是这个。所以它现在启动是在 localhost 的8443。好，所以我就从这里8443。好，那启动这个就是动态的内容管理，所以我用 ADMI， 因为是在近端，而且只有我这一台可以连，所以我就打小写的 ADMI， 我就进来。OK， 好，那接下来就是好，你假如在这里执行，我刚刚已经讲了，我说好，我按了1，我按了这个 keyword， 我可以把我的 output 除一下，我就可以来执行，对不对？那我假如要在外面利用 Python 直接来执行它，我不要在浏览器，可不可以？可以，只要你 run 过的程式，它就会暂存在 local 有一个 storage， 所以我就可以把它存下来。所以我这里就可以打，比方说我这个叫 keyword WRD， 然后我会把它叫做 example1.py。那很重要的一点，你千万不要把它存成 keyword.py， 然后又跟这个程式存在一起。OK， 因为它这个所谓的 keyword 应该是在系统的模组里面，尽量不要用它这些关键字或者是模组常用的这些系统模组的名称来当做档案名称，否则你到时候有时候会很难 debug， 因为你这个 keyword 的模组有可能是从近端随便抓一个错误的程式，然后你以为是正确的，然后你在那边找 bug 找了半天，所以我们一般，我现在是要把这一个程式呢，因为我已经 run 过了，我 run 过了，然后我设计了一个机制，把它 run 过的程式存在近端的 local host， 好，所以我就把应该叫 local storage 了，所以这里面你假如用 JavaScript local storage， 它好像中间有一个底线的样子，它叫 local storage， 这个技术，所以我一旦 local storage 有它的值，我就可以把它存下来，所以可以 save， 把它 save 到近端，所以我就在下载这边把它存起来。好，那存起来之后，我其实就可以同样的那一支程式，我就可以在近端去执行它，所以我就调出我第二种执行程式的方法。我刚刚多打了一个点 .py， 因为它会后面会自动帮我补上点 .py。好，所以其实在这里我一样可以一样可以得到结果。好，那这个部分也是一样，你假如要知道我们刚刚这个 list， 然后我们是这样改的，对不对？我们是这样改的。那是不是一样35个？一样35，对不对？35，有没有？一样35。好，所以跟我们在远端执行，其实它就是 follow 这个 3.7.0。好，那总共有37个关键字，一样的这个结果。好，那假如是这样，我想要把我这边练习，因为我可能会加一些测试的程式码，
然后我要证明说我有做，我想让你知道我有这个程式码。好，然后我就可以在近端抠，也可以在远端抠，可是我要把它放到这里面来，我要把它放到我的 localhost 我编辑这里。好，那我现在假设要放在，比方说这里面，我 week 1后面，我现在已经做到 week 5了，对不对？那假如像这样，我通常会希望由他的下属来增加，那比较不会有杂项，因为常常我们到后面，他说不定不是最尾巴了，所以我一般的习惯我是说好，这样的话我只需要知道，我这个是 week 5，但是不是第一个，对不对？你这样打的时候，你看，它底下就会秀说这种是 H1 哦，可是我现在要的是 H2， 好，所以我就把它变为 H2， 然后再把它存起来，我就有这一页。好，有这一页，我要把刚刚那个程式码丢进来，对不对？好，我编辑它。好，所以你要把这一个学起来。就是说我今天假如有一个程式码，我想要引用，好了，当然我可以在程式码里面直接注解。它是这个是 HTML 的原始码。OK， 这个是 HTML 的原始码，这个就是我要引用程式码，特别它会跳出一个小视窗，让我把刚刚抠的程式放在这里，然后我要选我现在的程式语法，我是 Python， 所以这样的话，其实它这个程式在做什么？它会把里面的一些特殊的超文件符号啊，转成忠实的把它印出来，否则的话，你假如直接把这个程式码丢在 HTML 的编辑区，会有几个问题。第一个问题就是它的特殊的这个 HTML 的符号可能印不出来，这是一个。第二个最大的问题是缩排可能不见。那当然我们这边根本没有缩排，感觉 OK。但是更好的是，当你这边 OK 之后，它加入的程式引用会帮你把它的行号列出来，所以当你在说明的时候，你就可以非常清楚的来说明。这个是它帮你自动引的，这个叫 highlight。那这个一定要记起来。所以当我来解释，当我可以在里面用单行注解来说明我的程式，可是它执行的结果，我假如想要进一步用文字，然后这个是程式的引用，或者是我后面假如有再跑出不同的图形等等，那我就非常方便。那我说好，那我要再进入编辑怎么办？在编辑简单了，你就选它，你看它是一个框框啊，你再点它，它就进入编辑模式啊，就再回来。所以你这里假如说我要两个，我一个是印出我的内容，一个是看它的，有没有？一个是印出内容，一个是 number of， 有没有 ？total， 假如我这里说 total number of，OK 啊，然后我就可以印。所以你这个假如要执行，你看我这里假如 OK， 我已经编辑了嘛。所以当你 save 之后，又去 view 它的话，我其他人就可以从这里抠了。我可以从这里抠，我只要滑鼠在里面 ，Ctrl A， 对不起，没有办法，我必须要这样抠，然后抠起来之后，我就可以跑到这里，然后这边的应该就可以了我可以跑到我的这个 browser 上面的这个 Bryson， 然后我是 Ctrl A，Ctrl V， 然后来这边 run， 然后我看 output， 点这个 output 的意思，它就会秀出10行了，这里就会秀出，不够的话，你再往后拉。那这样的话我就可以充分练习。OK， 我修改完，我了解到特殊的用法，或者是我想做测试，那你这边存起来，可以放到，那你这里要放到哪里？假如你要把这个程式保存起来，你可以特别给一个在你的专案里面，因为我们现在目前假如进到这个专案，我可以在里面特别存一个比方说我这里面现在我有一个 project 里面我就 Python example， 我把 example 都存在这里，那这样就很好啊，我到时候的这个仓储一丢上去之后，我可以收集，有系统的收集
我的这个所练习过的 Python 程式。好，那以后我假如要进一步来修改，我就有很多的原始码我可以来引用。好，那同样的，我假如进入 example one 一样哦，你必须要 run 之后它才能存的，run 它才会进入记忆体。好，所以我要印5次。可是这样的一个执行，当你把这个抓下来的时候，你会发现 input 近端跟远端的执行不会一样。近端它就不会跳出一个视窗了。你刚刚在执行的时候，它有跳出视窗，对不对？好了，你假如把这一串，那我假如不存也可以啊，我把它 Ctrl+C 下来，然后我把它丢到这里，然后我告诉他说我这边要改名字，所以我把它 save as， 然后不同的名字，比方说我这里就不是 keyword 咯，我这里比方说是，这里 function，OK， 它其实是没有，不需要2个 py 了，一个就好，所以我存起来之后我就可以 go，OK， 这样子，对吧？它就可以跑了。所以这里面基本上我们透过对应，它有跑吗？没有，它没跑，它在等我们的 input， 有没有？它不会跳出一个，它在等我们的 input。那你必须输入这个 input， 它才会执行。所以你再看一遍。所以我这里假如我要把 output 清一下，我假如要把 output 清一下，我就必须要从这个 tools 下面 clear output，OK， 所以我 tools clear output， 然后你再去 go 它，然后 go 的这个资料，因为它现在在等你啊，在等你，它没有 pop up 出那个视窗，可是它在这边等你，你不按它就不会执行。然后这一次给它10次，按下去它 enter 它才执行。这里假如要放大一样，你按左手按住 Ctrl， 然后你滑鼠往前卷，它就会变大。那你这里假如要复制也可以，可能你要留执行的资料，或者是你直接取画面，也可以。所以这里面这样我们在测试这个程式的过程就会变得很灵活。所以你必须知道说，原来当我在这边执行到这个 input 的时候，你在近端它是不会跳出视窗的。OK， 它根本没有 GUI 啊，它不会跳出视窗。假如我们到时候再学到 PyQt， 就可以了。我们有 PyQt， 我们基本上就可以写相对互动性比较好的视窗程式。那我们现在希望说好，那我在了解 Python 的同时，然后我们基本上在礼拜4晚上我是请助教专门讲，因为 PyQt 他写的那个机构的程式全部都是用 PyQt 做的，可是他没有网际啊。我们想要在 PyQt 的架构下加网际，也就是加 Flask。然后我们这边上课，我们赶快初学者把这些 Python 的语法都学会了之后，我们马上要问说，好，那第10周开始，我6个人一组，我到底要写什么程式 ？OK， 我到底要解决什么问题？所以其实前面这9个礼拜一直都是在热身的阶段，你稍微了解一下我要学的范围，可是根本还没用啊。你在学程式，假如没有一个特定目标，你把所有的语法都学会了，就好像你把整本字典、英文字典整个背下来，你还是不会对话，你没有练习，你根本没有用这个语言。所以我们会希望说，在后半段，你在用的同时，你要根据不同的目标去找对应的这些语法，因为它的语法非常多，然后这些语法组在一起的时候，它会有一些变化。那个变化我们必须要以解决问题为目的。那有些你可能要写单机的，就像我们刚刚讲的那个程式，你看一打开之后，我们在这里打开，比方说我这次打开这个8月的版本，那一打开其实它已经编译成，所以这里面就有视窗，有没有？这里就有下拉式功能表，然后我们就有范例，然后进来之后我就有比较好的一个图形界面，我可以直接秀。那这个就是 PyQt 的程式。那我们会希望说，这个启动之后，我们会有一个网际，意思就是说我不仅当 client， 我也要它有 server 的功能，然后我的程式跟程式之间，我还要互换资料。那其实这个部分就是我们目前会比较有用的一个程式的架构。所以我们大概的目前的安排是这样。
好了，所以从这样的一个这个流程里面，你一方面可以在近端，或者在远端，或者只要打开浏览器，你就可以练习各式的 Python 语法。练习到一个地步，我把它存起来，或者 Ctrl+C 到近端来，或者是我可以直接把它丢到远端。那再丢到远端，我在近端先把它存好，我做了一些解释，所以我在整理的过程我就非常的明确。程式的引用，当你有内缩的时候，完全格式一模一样，使用者 Ctrl+C 下来马上可以执行。好，所以这个我们在第5周希望你可以把这样的一个程式的一个引用、执行，或者是我们碰到新的模组相关的这些用法，就透过这个流程把它记录起来。OK。